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2輛車等紅燈，路直接塌了，2車一起陪葬，太離譜了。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家裡水泥地，鑰匙一戳就碎，這是地板還是沙盤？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樓頂說掉就掉，太可怕了，人命在你眼裡算什麼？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牆體裂的能塞進拳頭，住着晚上都不敢閉眼。哎呀！哎呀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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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可以，阳光房的你看，拔青菜呀，拔就掉，拔葱，拔菜，再來一根，你看，玉米都沒有，掉這個得嘛，這麼漏雨。近年来，中国不少新交付的住宅項目頻頻爆出滲水、外牆脫落等質量隱患。許多購房者原本是滿心歡喜的收房，但是卻很快被迫踏上漫長的維權之路。房子一交付，業主就維權，幾乎成了行業的固定模式。哎呀，完了！老鐵們真是不看不知道，一看嚇一跳啊！該咋是咋的，咱見過豆腐渣工程，但是跟這個豆腐渣工程一比，那真是小巫見大巫啊！操，就這麼薄的樓板，別說住人了，鬼上去都得掉下去。這開發商好像沒見着過錢似的。老鐵們，你們說這跟謀殺有啥區別吧？心也太黑了。喂。都说謀財莫害命，這樣的房子你們敢住嗎？有業主位於茂名蛋廠碧桂園中，發現在68至79棟樓層的柱子裡都是豆腐渣工程，用手都能夠輕鬆摳出來。後面經過檢查，發現30多處爆裂，鋼筋生鏽腐爛，甚至有人在牆體挖到了貝殼害人，不得不懷疑整個樓層的支撐用料都是用海沙塑造的。這真是不看不知道，一看嚇一跳。啥叫豆腐渣工程？來，今天讓大夥兒看看。說好的包工包料是沒錯，但是也不能這麼懶吧？就問兄弟們，這房子建的你敢住嗎？牆一摳就摳下來了，承重牆都露鋼筋了，不用錘，輕輕一捏全碎，質量怕是1年都堅持不了。你說這樣偷工減料的項目是咋驗收合格的？等了這麼久，終於交房了。不過這啥情況呀？捅一下怎麼還掉水泥呢？兄弟，你別再捅了，這是我昨天剛補的洞，你再捅的話，你家就要變成我家了。你的房子掉水泥也還可以理解，但我的這個牆裡面流沙子，這就超出我的認知範圍了。來，開發商，請給我一個合理的解釋。我的個天哪！你看這個豆腐渣工程呀，這個小公路去年剛修的，這天過了2輛車，突然間就掉大坑去了，這真是那個喪良。四川一座剛剛修好的大橋，欄杆螺絲一踢就掉。據吉木新聞的報道表示，2月25號，四川省南部縣一村民反映，當地蕭家大橋護欄疑似存在質量問題，用於固定欄杆的螺絲是焊接上去的，一踢就掉。據悉，蕭家大橋是南部縣通往四川南充、成都的重要通道。這名村民介紹，在中國新年期間，他經過該橋時，無意中踢到了護欄的螺絲，不料螺絲隨即脫落。他撿起來一看，發現螺絲頭竟然是貼上去的裝飾物。玩的時候沒注意，怎麼腳踢上了，然後螺絲掉了。他們也給我打電話了，說是那個他們下面是有那個鉚固的，沒有質量問題，螺絲也就是起個裝飾作用。相關負責人解釋稱，整座橋梁的鋼板與下方鋼筋已進行滿焊連接，沒有安全隱患，且請橋梁專家已經確認過了。網友對此事議論紛紛，造假就是造假，必須追究責任。未按圖施工，靠造假通過驗收。施工隊用吊機拆除廢舊橋墩，當把外層的鋼筋水泥鑽開以後，從橋墩內部不斷流出沙子。原本以為橋墩裡面是用磚塊堆砌，沒想到是用沙子做填充，這是什麼原理呢？近日呢，網傳北京至上海、北京至廣州鐵道上10萬餘螺絲不翼而飛，看似非常的危險，涉及線路達5000多公里。有人認為這是豆腐渣工程，也有人質疑這是惡意破壞，報復社會。
来看一下啊，这边掉了一个，这边还有一个。来看一下前面啊，这里还少一个。来看一下前面啊，来看一下啊，这邊掉了一個，這邊還有一個。來看一下前面啊。對此，很多網友表示，這是偷工減料，使用劣質螺栓，根本沒有按工序安裝。也有網友說，現在報復社會的人很多，這是要鬧革命嗎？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馬路跟紙糊的一樣，汽車說掉就掉，這路是拿來坑人的吧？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住宅樓直接歪成45度，這哪是房子，這是定時炸彈啊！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高壓塔基座用腳一踢就散，跟泥巴似的，風一吹就不怕塔倒了嗎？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汽車掉下去我忍了，連電動車都能把路壓塌，下面全是空的。這是什麼豆腐渣工程？承重牆裡面空心的，一倒石子嘩嘩掉，這樓能撐幾天？給你住你敢嗎？的工程隊在建築房子的時候，沒想到在澆築的同時，房子居然塌了，瞬間就灑落了一地，這可真的是豆腐渣工程啊！但是幹活的工作人員卻一把抱在了管道上，險些與這間房子同歸於盡。大家快看啊，眼前的工程隊在建築……我原本以為呂布已經天下無敵了，沒想到有人比他還勇猛，這是誰的部將？空谷沒你的地上沒有水泥啊，你看它不爛嗎？對吧？你說你這裡你沒有水泥嗎？你看，全是沙子。你看你有水泥嗎？你這樣的房子怎麼知道人家怎麼住嘛？你看你這有水泥嗎？對吧？這你說哪一層，我就給你踩哪一層。總算是要完工了，就差這麼一點兒。沒混凝土了，沒辦法，只能用點這高科技材料啊！啥玩意兒高科技呀？混凝土都不上，你們這就屬於豆腐渣工程。我去，這小子咋知道的？我去，你們還真上豆腐渣呀！一掰就碎呀！這把我愁的，這不會，這是豆腐渣做的吧？你看看，這是人幹的事兒嗎？這房都幹一半了都啊！你那好來掰一下啊！我這個一扒拉就碎。當時咱也不知道這卸車是咋卸的，愣是一塊沒碎。這磚雖然是假的，但這卸車的技術是真高啊！哎呀！哎呀呀呀呀呀呀！你們老闆來了沒有？沒有啊！你看你們幹的這個活可以嗎？這個活，你自己都看不下去吧？這樣子是吧？你也是老師傅，我呢也不想為難你。你老闆為什麼還不來？剛才我給他發了微信啊。這不是手藝人幹的，你知道嗎？昨天我就想幫你挖了，但我覺得你們應該要自己挖才好。就算沒有100%完美，最起碼那個肉眼也要看得過去。地下車庫出現這種大面積的裂縫變形下沉，是因為在做地下車庫的時候，沒有對地面夯平，地基沒有做實，表面它就會出問題。地下車庫的牆面上，這裡以及這裡都出現了大面積修補的痕跡，這是因為地面的防水沒有做好，每到下大雨就會出現地下車庫的牆體滲水，然後就要在牆裡面打上膠水，然後再這樣補上一大塊。這樣修補的結果是什麼呢？下一次下大雨的時候又會修補。大陸從1線城市到3、4線城市，一些已交付1、2年的小區陸續顯露出各種問題：外牆鼓包、隔音不達標、精裝修瑕疵密集、漏水反覆出現等。有的項目甚至在交付的初期就集中暴露出質量的缺陷。上海的正榮躍龍府正是當地的熱門樓盤，但是在2023年的6月底交房以後呢，業主們很快發現情況不對勁兒。業主劉瑩告訴媒體，他當時請了專業的驗房師，指出門縫過大、瓷磚不齊等問題，因為不影響基本居住，開發商並未處理，他本人也未深究。然而呢，真正入住以後，一連串更嚴重的問題開始浮現了。劉瑩說，廚房油煙機長期無法有效排煙，拆開吊頂才發現油煙管道只是放在吊頂上面，雖然牆面上開了個孔，但管道並沒有伸到戶外。
浴室也出現類似情況，像是半途而廢的工程，相關管道壓根兒都沒裝上。其他業主家中也普遍存在天然氣未預留界面、空調洞缺失、屋頂排水不暢、排水口被封死導致積水、臥室空調孔周邊滲水、牆面受損等問題。交付不到1年，小區有90多戶出現了牆體滲水發霉。一位房企工程運營負責人透露，行業內部分企業因資金極度緊張，為了保證項目能夠如期交付，只能在材料上、採購上壓縮成本。原本合作的高標準供應商，因為開發商拖欠款項，拒絕繼續供貨，施工質量難以保證，能省就省，幾乎成了行業默認的做法。而在這種惡性的循環當中，質量風險只能會越來越大。日前，中國海南一段仍未竣工的省级公路發生塌陷事故，這種反常的未用先塌的現象引發了公眾的質疑。海南瓊海市博鳌鎮一段在建中的省級交通路段，日前在无雨无车通行情況下發生了大面積塌陷。網傳畫面顯示，事發路段明顯高於兩側土地，坍塌道路上方為瀝青路面，下方是由碎石和土塊組成的路基。據華商報報道表示，2月11號清晨7點左右，博鰲鎮一段在建省級交通路段路面出現明顯滑塌跡象。2個小時以後，路面完全塌陷。事發前1周，當地沒有明顯降雨，道路尚未通車。事發地段為九曲路，這個路段並非是普通鄉村或城鎮之路，而是2024年被列入了海南省公路水路交通的重點項目。經過初步核查，該路段原址為廢棄的河道，地下有大量的軟土與淤泥，而施工單位對軟基處理不到位，上部路基填築後，荷載超出了地基的承載能力，最終引發了路面塌陷。那麼針對這起事故呢，網友們紛紛批評，在黃土上直接鋪瀝青就是瞎搞，官方還給施工方打掩護，肯定收了黑錢，一定要徹查，挖出蛀蟲。幸好還沒有通車，不然就嚴重了。中官場腐敗導致中國豆腐渣工程層出不窮，不僅在國內如此，中共還通過一帶一路的計劃，將其輸出到全世界。那麼最引人注目的就是去年3月曼谷審計大樓的倒塌事故。這棟大樓是由中鐵時局泰國分公司承建的，因千里之外的緬甸地震而瞬間倒塌，引發了人們對中共豆腐渣工程的擔憂。烏多尤歐，肯尼亞西部的布西亞西格里大橋由中鐵承建，耗資約87億人民幣，於2015年開始建設，原定2017年8月完工，結果在6月發生了坍塌意外，造成至少27名工人受傷，其中2人傷勢嚴重。此外，南美國家厄瓜多爾的一座大型水電站因被發現存在嚴重的工程缺陷，承建該項目的中國國企被要求向俄方支付巨額的賠償。這座名為科卡科多辛克雷的水電站位於納波省與蘇昆比奧斯省交界處，工程於2009年啟動，總投資接近30億美元，由當時的總統拉斐爾·克雷亞推動建設，施工方為中國電建旗下的中國水電公司。水電站從2016年開始投入運行以後，爭議不斷，外界質疑其選址、施工質量、腐敗問題以及貸款償還的風險。測試結果顯示，電站結構和機械設備存在大量的裂縫，影響發電安全與效率。部分設備即便是維修後，仍然存在持續漏水現象。那麼，除了工程本身的瑕疵，項目還引發了生態隱患。有專家指出，這座按規劃應該運行50年的電站，實際可能只能運行15年。它不僅威脅厄瓜多爾的能源體系，也可能對亞馬遜地區造成長期且難以逆轉的生態破壞。厄瓜多爾政府在2021年提出5.8億美元的仲裁要求，中方企業則在2024年反訴，指責俄方違約。經過多輪交涉，雙方於去年達成和解。中國電建同意向俄方支付4億美元，暫時為這場持續多年的工程糾紛畫上了句號。加國評論人士盛雪向媒體表示，厄瓜多成功向中企索賠4億美元，意味着“一帶一路”正在面臨新的危機。他認為，
過去許多國家即便知道相關項目存在腐敗與質量問題，也不敢追責。而厄瓜多爾的行動可能成為了示範，促使更多國家提出索賠，使“一帶一路”從外交工具變成一系列國際索償案件的集合。“一帶一路”的核心模式是以資金和工程換取政界的支持，但當相關政客下台或政局變化，新政府往往會查清前任與中方的利益勾結，結果就是中方不僅難以再通過工程項目擴大影響力，還要不斷為腐敗與質量爭議買單，這將對其財政和國際形象造成雙重衝擊。好的，今天就和大家聊到這兒了，請您記得點讚、訂閱、留言，並且分享給您的朋友們。感謝您的支持，我是美玲，我們下期節目再見。